美國聯邦參議院外委會下黨派訪問團今來到台灣，這座唔但關注台灣自我的自主國防的能力進展，而且呢，這共和黨的參議員鄺思還是擱再講到家己支持台灣國防特別預算，連華府的同僚也攏特別關心。總統賴清德利用這接近的場合呢，向朝野來發聲，支持政府1.25兆的國防特別條例。訪問團下晡也去參訪這中科院，國防部的副部長也特別講到台灣正煩惱這美國為台灣軍事武器慢交會問題。4位參議員長期關注印太區域安全，支持台灣不遺餘力，並持續在國會提出聯署多項友台議案，是台灣的堅實友人。我要特別強調，正在立法院審議中的國防特別預算條例，是經得起嚴格檢驗，也獲得超過60%國內民意的支持。但是因為政治因素，導致立法院審議時程的延宕。We are here to underscore the strong and enduring commitment to Taiwan in the United States Congress. That commitment is grounded in the Taiwan Relations Act and decades of support for peace and stability in the Taiwan Strait. Maintaining that stability is a shared effort. 你們知道，好久以前我就在台灣，那時候我國語講得還不錯。糟糕，今天大部分都忘掉了，講得比較好像 horse tiger。講到這台中市長盧秀燕的訪問美國結束啊，當來到台灣接受媒體訪問的時陣，伊講伊支持8191條的軍購預算。外界就問講，伊是毋是無認同國民黨主席鄭麗文所講的咧？那盧秀燕在今仔日有八會講伊的想法和行政院版本、國民黨版本呢差無介濟。那國防部長郭立雄是強調，希望1.25兆的這個行政院版本會當完整來通過。另外82套的這海馬斯火箭頭期款30就到期啊。經過協調了後，美方有答應，然後到5月底。最近訪問美國返來台灣了，台中市長盧秀燕接受媒體訪問時陣講，支持8191條的軍購預算，互人認為甲國民黨主席鄭麗文無共調。盧秀燕講，伊的想法甲行政院版本、國民黨版本只那淡薄仔差爾。國民黨版是3800加 N， 這個 N 呢是可以增加的，而且增加到多少？我想有賴於行政院跟立法院雙方的溝通。我主張潛艦的部分要稍微縮小一點，但是無人機要放大。首先感謝盧秀燕市長他願意支持我們這些相關的預算，但我在這邊還是要重申，我們認為這7大項的這個能力的建構缺一不可。國防部長郭立雄也是希望1.25條版本會當完整通過，因為原本82套海馬斯火箭系統的第一期款本來30進行愛護，也不過經過協調，美國破例同意將付款日期延到5個月。引用緊急個案處理的方式，也就是由安和局這邊動用它可控基金先去支付我們的簽約準備所需要的經費。美方給我們概略的時間大概是在5月底，在當年我面對生死交關的壓力，可能都沒有現在的1/10。政會司長吳文克講，這賣敵情威脅正嚴重，面對軍購員卡關，頂禮拜佇委員會審查時陣，伊情緒較着急。除了海馬斯 M109A7主造炮，包括美加標籤反增加飛彈首期款，也攏是31進行愛護。關於首期款的部分，我們也是在跟他商量，4個案加起來大概是需要7900萬，900多萬的美金。如果能夠通過特別條例，那我們送進預算之後，即使預算還沒有過，我們那樣是不是能夠授權我們先行支付？郭立雄講，4項軍購案第一期款差不多是7920多萬美金，攏會向美國爭取延期。因為5月底條例有通過，也過預算案議員佇咧審理，可能會按照預算法第84條，請立法院同意予國防部先動用這條錢。記者綜合報道。